我看你又跑这个厂房里了，你干啥啊？嗯？小猫我拽他。小猫反正有点蒙圈的看他。我看出来了，我看。你忘说妈妈出来吧，现在真是和哎呦混熟了哈、啊，开始私闯民宅了。哎呦也不管，我放心，他知道他不伤害他。哎哎哎哎，你别去人家那儿，应该不会在小宝贝的猫砂盆里照吃吧。我看你是冒出妈妈去了吗，还是冒充宝宝去吧。出来了，哎呦啊，哎哎呦，嗯，你心这么大呢，有人进去了，进去对你宝宝万一不利怎么办？哎哎呦哎啊，你看，哎，这个眼睛特别绿，我上台。哎呦，来这儿啊，哎呦，你看一抬，这时候哦，你瞅你悠闲的呀，这小雨呗，那叫那首音乐叫啥了？得给你放上。小宝本来要睡觉了，好看进去，好看你老在笼那边，影响宝宝休息啊。宝宝，宝宝，宝宝。宝宝，不精神，有点困了。刚才吃，刚吃完，吃饱了，溜达了半个小时，然后困了。好看，又在底下捉妖呢。你咋懵了咋的？嗯？困了。困了。嗯。好吧，你把电褥子开小一点吧。美丽的大眼睛，困了，这困了，看看小眼睛，一会儿就能睡了。也不是，老我一说小眼睛，人家本身就不干。哎呦，我睡觉都这么萌啊！吃饱喝足了，玩累了，完了，产房里温度在适宜，他睡得可快了。因为太孤单了，要是有两个，完了可以在一起玩了。你有感应啊！我这镜头往前推，你就醒了。叫漂亮点儿，睡吧睡吧。哎呦，跑地下休息来了。哎呦，这在这磨爪板上趴着，好看也拙累了。自从哎呦接受好看之后，好看经常在这个房间休息。这个房间又能蹭月子餐，还能没事和哎呦打一打闹一闹，有时候偶尔再欺负欺负小奶猫，是不好看？你最早来的时候一直缠着偶像，给偶像缠的烦不胜烦，偶像都烦死你了。现在你又缠上哎呦娘俩了，我睡觉吧。上班外卖玩游戏，别再熬夜伤身体。